心飄忽不定，在等待愛情默念。美女心境被覆蓋一半，大床睡一半，夢裡尋找純真的愛情。天長地久，心裡空一半，總得有個伴，虔誠祈禱真心人出現，不會太久。牙膏用一半，飯菜剩一半，心裡關機面對面無法通電交流。時間過一半，生命少一半，美女姿態，我到底要撐多久？Mike, welcome to Town Polo Club. 如果你不介意，咱们说中文吧。啊，那太好了，麦克先生，欢迎你，欢迎你到唐人马球俱乐部来。您提出来的方案呢，我们廣告部這邊已經沒有什麼意義了。不知道您還對我們有什麼具體的要求嗎？我今天來的目的主要就是想知道。